哎，坦白说一句话，我觉得朱立伦真的考虑一下，是不是请辞待命去参加初选，不要再当党主席。真的，这份名单出来，你知道我的感觉是什么？哦，是什么？就是看到吴敦义搞那个不分区名单。哦。哎，你知道他这份名单，我第一个想到2019年吴敦义搞那个不分区名单的那个时候。大家以为历史不会重演，他还是重演了。我觉得。这怎么会这样呢？这怎么会这样呢？请问一下，九合一选举以后到王文威选举，国民党请全力在打黄成国黑金的时候，请问你黄成国是公职人员吗？对呀、啊。是吗？嗯。黄成国从来没有选过公职，哎，没有。你现在告诉我，哦，排黑是公职，嗯。那你凭什么那时候在骂，还人家一个公道，去还黄成国一个公道？对，说我们错了，我们国民党骂你错了。嗯，因为我们发现我们又领全教，所以不应该骂你。哦，这说得过去吗？这种党中央说嘛，国民党有何面目批评民进党黑金啊？我说这种党中央真的是哦，让人觉得很无言，你知道吗？很无言。但我坦白说，领全教确实对台南地方上面。熟的程度在党内数一数二，但你不能私下帮忙吗？私下请教吗？是啊，你要把它撂在上面，然后你撂在上面，李全教被骂，然后你国民党也被骂，然后你搞这个东西，啊，郭台铭民调也不好，侯友宜民调也下降，那朱立伦搞这个名单，一脚踹死侯友宜，然后不让国民党回党，哎。好像又变成朱立伦起死回生哦，所以我跟丁学伟都要道歉哦。我们认为他已经死心了，结果看朱立伦，对，结果没有。然后他现在在搞死侯友宜，朱郭台铭不让他回党，民调又低，让你回党选没有正当性。侯友宜民调又差了，然后我就哎，搞死你们啊！大家会不会知难而退？然后三月份不是知难民退。三月份又开始要提名立委，然后又可以跟立委谈条件，又可以要立委支持他，营造声势。哦，这种，我觉得朱立伦，真的你要不要考虑一下？你的选策会可以搞成这样，我真的不晓得你提不分区的时候会不会像吴敦义一样。嗯，所以我觉得说一句话，朱立伦真的越来越像吴敦义，2019年不把国民党害死不偿命。不把国民党害死不偿命，不把国民党里面比较2024年比较有强有机会的人也把他顺便害死，我觉得朱立伦这个实在是我真的无法去认同这些事情，然后你其实李全教最大的伤害并不是他个人，其实并不是李全教他个人的问题，而是回过头来台南议长贿选案。赖清德处理停权，如果一审判决可能开除党籍，国民党还在笑啊，你处理的不够啦，你看你不进议会啦，然后你纵容黄伟哲啦，你没有同样的标准，你现在讲人家同样的标准，你不听起来很讽刺吗？人家现在在党内处理停权，用党纪处理贿选案，你这边是把法院判决贿选案确定的人啊，拉来去提名那一些人，天啊，要命啊！这两个对比，真的，朱立伦，你不觉得在玩哪招啊？你不觉得朱立伦，你党主席顺便辞一下，因为你这样搞下去，2024年你还是要辞一次，然后先辞一下，人家会觉得换别人来承担一下这个责任，你就不要再搞下去了。那至于民调的部分呢？当然，政传媒的民调就可以告诉你嘛，因为你看那个赖郭对决，跟赖郭科对决那个东西，郭台铭两份三卡路到两卡全部完败，对，年龄层完败，区域完败，换言之是什么？你至少提了郭科没有选，挺郭都不会赢，完败嘛，那你看三卡都里面侯友宜。侯友宜三卡都是年龄层完败哦，区域只赢了一个基隆，东部跟澎湖哦，
如果一对一的话还好，一对一的话就还好，至少他台北赢嘛，桃竹苗赢嘛，中彰投赢，但赢的都不多了，然后年龄层里面还有两个零年层小赢嘛，但是最终的结果还是会输的原因是什么？你知道国民党要赢，是北部要赢，中部至少要打平，南部小输，要小输。如果南部大输，北部即使赢也补不回来哦。所以你从这一份民调看起来，南部是不太保哦，中南部是不太保哦。所以这就出现一个问题，因为国民党嘛，侯呢跟郭呢，差不多也被朱立伦两边也差不多消耗殆尽了，也差不多快玩死了。这个选对其实只有一个目的啦，他就是都是朱立伦的人啊，就全部都朱立伦的人，朱立伦的人控制一切啦。将来的提名会遇到什么问题？因为今年没有提名小组哦，去年国民党有提名小组哦，去年县市长、县市议员有提名小组，今年没有提名小组，只有选对选测会。我目前看到是选测会，好，只有。都是朱立伦的人嘛，那都是朱立伦的人，其实心就很清楚了嘛。朱立伦说无私无我，哎，他没有你断句断错了啦。哦，安内，无私无逗点我，重点在我啊，重点在我，别人都不行，只有我了。对，就重点在我嘛，就选这个都是他的人嘛。那你知道？他的人那游戏规则要怎么玩？那个妹妹嘎嘎太多技巧了，你有时候你根本玩不过他。而且你知道他有个高招，我先提名立委，先处理立委，再处理总统，对不对？好，三月开始处理立委。尚义夫、丁学伟两个都要选松山信义，我就一个叫了尚义夫，你挺朱立伦还挺侯友宜？我挺朱立伦，这样我才可以选立委。对，丁学伟说我挺侯友宜，拍谁你熬改家算，很简单嘛。忠诚考核先一波，你现在讲没有啊？你也可能朱立伦也可能，我们两个都要挺他，协调我们一个人进不分区，一个人选啊，对啊，对啊，忠诚考核先做一波嘛。啊，接下来那个声势就起来啊！我提名73个区域立委，有60个都支持朱立伦，那你觉得侯友宜还有得玩吗？真的，叶元之等一下好好讲。对，叶元之你还有机会啊。我们前主席江启臣啊，都建议侯友宜说，你讲话要稍微。放开一点、不要太画地自限，你至少要有一个格局，是让人家觉得说你是有要想要选的，而且是你是有透露一些那种你对国家的看法，是让人家觉得你是可以当总统的。那侯友宜有没有调整呢？我觉得有、有一个新闻，大家不知道有没有注意到，就是被誉为侯友宜要接侯友宜班的那个副市长刘鹤兰，今天早上忽然间接受广播的访问。然后他讲什么事情呢？他特别提到说，侯友宜很喜欢看一个影集啊，那个影集叫做《高墙边的混乱》。这部影集讲的是以色列和巴勒斯坦的一些战乱的问题。好、那这个就很明显了嘛。他就是说，一个国家怎么会让人民生活在那种生活当中嘛？他为什么要讲说他在看《高墙边的混乱》？为什么不说侯友宜有看《妈的多元宇宙》？很明显的，这就是我要告诉你说，侯友宜是有国际观的，他有在关心这个啦。然后除了这个影集之外，还他说侯友宜看什么书，你知道吗？他看《晶片战争》呢。晶片战争就是半导体怎么会演变成地缘政治的冲突啊？国安的问题啊，还有卜瑞哲写的《艰难的抉择》啦。我们都看完了，现在才在看。他说侯友宜看那么多书啦，所以你说侯友宜对他的国安跟外交他没有看法吗？他有看法，只是他秉持着他爸爸跟他讲的，就是要少说多做。所以我很有料，但是我一定要让你知道吗？就这个是刘鹤兰今天早上受访的啊。那所以你看，你说他有没有在战略调整？我觉得有啊，我觉得有啊。所以他也许就是他一波一波这方面的，就是让大家不断的适应，说他已经准备要开始选中了。我觉得民调是有机会回升啊。你说其实也就是民调激化了侯友宜的动作吗？可能他原本就有在规划还怎么样，我不晓得。但是这波民调现在输12%，我觉得大家是蛮忧心的。所以他一波一波，我们是希望他可以回升嘛。然后第二个事情就是他早上忽然间算是对党中央开炮，可是他没有点名啊。他是说黑金不能影响到国家治理，因为黑金这个事情很重要。那侯友宜因为他是以前是警察，所以他对于黑金这个议题都比较敏感。我记得在2017年的时候，我们好像有什么黑道入党，他那时候也有发表过意见的。也有，可是他当选市长以后，就是后做代级以后呢，
上一次对政治议题表态，我记得是四大公投的时候，所以那时候的状态跟现在不太一样，因为当时是国民党很多人要求他表态，就是你要对四大公投表态，他等于是有点 PO 去回应大家。但这一次他是主动，因为也没有人在想到他嘛，他干嘛忽然间主动对这个事情开炮？学委都说他的幕僚说这个侯友宜气到拍桌了。火大而怒骂，哎，对，第一个是这样嘛，第二，但是以前他可能对很多事情都不认同啊，但是他不讲啊。哦，那这次他为什么忽然讲？我觉得也是告诉大家啦，我准备好了啦。哦，我觉得是这样嘛，我准备一波一波的准备要加温了嘛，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加温的方式啊。哦，那我是蛮看好他，如果真的讲话开始比较放得开的话。民调可以回来，好，那要不要讲一下朱立伦？对，接下来呢，就是有一些喜欢见缝插针的人，就什么见缝，一直好，哦，好，没事。我请问你一下，那个名单是谁提给中常会去讨论的？通过的，对啊，朱立伦啊，那答案不就结了吗？好，那但我觉得第一个，因为我们常跟朱，就我不是不能说我跟朱聊过了，我们旁边的人常常在聊天嘛，其实大家其实都还反而害怕侯友宜不出来，我其实是蛮担忧说侯友宜如果民调一直往下的话，他反正他现在也没说他要选总统啊，只是他没有说他不选啊，欸，会不会到时候五六月的时候他看他民调没有起来，他就不接受征召？其实我们是担心这个事，可是党内的人其实都是朝向要倾向征召他啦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最强嘛，他最强啊，那。在上个礼拜，朱立伦说不要征召他嘛，不要征召的意思就，不要把他列入民调里面去做，意思就是说我们现在的办法就是大家民调做一做，然后谁最强征召谁嘛，这个是我们现在的方向啊。那侯友宜最强，当然就是朝向征召他，所以我真的不觉得说朱立伦会选啊，虽然三公不认同啊，但是我真的觉得他不会。你确定你还不转向？对啊，你要选立委。那朱立伦推这个民调不瞎吗？啊？朱立伦推这个民调不瞎吗？其实当初这个不算在搞侯友宜。其实他们当初的想法是说，选策会，因为选举就是要大家来帮忙。那对于像刚刚徐小新啊、钟佩君他们选区啊，实际上选策会都没有什么影响力。因为他们那些选区就是，初选嘛，谁赢就提名谁嘛。应该是针对艰困选区，像台南啊、高雄啊这些地方。这些人才有影响力啦，他们要用他们自己的一些人脉关系去处理嘛。好，那李全教当然是对台南比较熟，而且李全教跟赖清德，他对赖清德也比较了解啦，所以如果赖清德选总统的话，李全教也可以贡献一份心。那我觉得可能是说，是不是把他纳入，他会更积极的协助啦？因为我本来也是觉得很奇怪，他协助就协助啊，你把他纳到台边上干嘛？那不是刚好就成为民进党攻击我们的一个破口吗？那开始为什么不提谢龙介跟柯志恩呢？谢龙介有啦。那是后来，现在那是我刚开始，对啊，可能一开始想说，那给他一个职位，让他积极的，但是因为就被他攻击嘛，所以他现在他也辞职了嘛。那再把谢龙介纳入，那我觉得这个事情大概这样子就落幕了啦。那大概就落幕了。谢龙介有个麻烦是，谢龙介如果他现在被纳进去，他到时候又要当立委，这个是很大的麻烦啊。但也不会啦，不会啦，人家傅昆萁也要选立委啊。对啊，所以当初是想说选举的时候多一点。不是你没有讲到重点啦，朱立伦不喜欢谢龙介啦。对，没错，没有啊，他不喜欢他，怎么去年就提名他？